难道今天只能钓刀修而已啦？3条刀修了。本来想钓王辣丁的，王辣丁都没有，只有刀修。今天晚上 ，Hello， 朋友，今晚又出来夜钓了吧？今天又换了个新地方啊，之前那个地方被电工电了多少遍了？今天换了这个地方，听说有王辣丁，有刀修哦。这个地方应该。 我也觉得应该会有刀修，水流也是相当的大的啊、哦，不知道有没有大鱼。先给你看一下这里的环境怎么样，水流是比较急的。今天如果钓边边的话，还是可以钓浮标的。先给你看一下环境吧。哎，这里的环境也是相当的 OK 的，这个水流也是比较急的啊。如果钓边边一点的话，水流没有那么急，中间就比较急一点。今晚就在这里下竿吧。 今天这个地方呢，第一次来到这里，也不知道这里的鱼情怎么样啊。今天晚上就在这里钓3根，一样的用蚯蚓。好，天也差不多快黑了，直接开搞吧。来了哦，刀修，刀修，以为是小鱼，这跟一小鱼是闹个不停。哎呦，哎，我都说了，终于该上了，拿毛巾在这。我一时以为是小鱼啊，一时闹个不停。 哎，这个刀修施的不是很深哦，还可以解钩。该上，不要让它掉出来了哦。哎，踢尾刀修。 喂，又来哦，又是一条刀修哦，连杆刀修，来，要掉了不？哎呦，应该够稳了，应该不会多高了。 我就把剪线哦，蹲高了这条，你看，这条蹲高了，剪线才得，2条刀修，哎，只能剪线了，蹲得很深呢，2条了哦，耶，不要掉出来了不？哎呦，又是一条刀修，哎，以为什么鱼呢？你3条刀修了，只有右边这根得鱼而已。你看又蹲高，它蹲高了就剪线，吃得很深呢。难道今天只能钓刀修而已啦？3条刀修了。 本来想钓王辣丁的，王辣丁都没有，只有刀修。今天晚上，哎，罗非，这根一直闹个不停。
丢拿海的，刚才这个盖子没有盖起来，跑掉了一条刀修。你看这个靠近岸边的，它直接跑掉了。到嘴的肉跑掉了，盖起来，盖起来，不盖得这就跑掉了。丢拿海的都打不到，小鱼，估计个是小鱼。太稳喽，2个兄都不来一钩。我估计这里的电工网工也不少，难搞喽，彪彪怎么办？今晚就得这么几条，收竿了，收竿了，来给你们看啊，今晚就得这么几条，有什么用？而且还跑掉了一条，它突然掉出来，都来不及抓它，它就跑到河，掉到河里面去了。哎，难搞喽，这2条只能多加点黄豆了。收竿了。